一篇文章感动数名网友，感觉他好像就是被那种全世界抛弃的那种。一个才女蒙蔽多情男生，一个念了这么多年书，比他大很多的人，被他忽悠了这么长时间，对不对？情感能否游戏？ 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在为您播出的《叶羡节目》，我是张悦。一张漂亮的头像照片，一篇略有文采的谈情感的文章，而且是出现在大学校园的论坛里，大家会怎么想？肯定觉得那背后是一个挺好看的、有文艺气质的女同学吧。于是学校里的很多男生都喜欢上了她。她到底是谁呢？我们一起来看。还原。 梳理来龙去脉。2016年11月初，在杭州读大学的小梁同学来到浙江余姚市公安局阳明派出所报案，称2016年7月到9月之间，被一名叫做陈安染的女大学生骗走了2.7万元钱。原来，在暑假期间，在家闲来无事的小梁和往常一样上网打发时间。 无意之中，一条杭州某大学贴吧里的文章引起了他的注意，正是这篇文章让他深陷其中。就是那种连载小说似的，然后就一直写，就基本上每天都更新。后来他在那个文章里面说到什么来着？他男朋友好像背着他和其他女人搞那些什么事情，感觉就是事情写的是比较真实的。这是一篇关于爱情的帖子。 作者叫陈安然，文章讲述了年轻人失恋后的痛不欲生，以及自己如何走出失恋阴影的故事。很多网友为其点赞，尤其故事中陈安然的形象给学生们留下了深刻印象。他应该是写了一段自己跟前男友2年的感情经历，之后到最后走到终点，这么一个自己的情感经历，可能有些。 男孩子啊，也同样有经历的，所以一个产生一种共鸣的，感觉他那个写的小说就是让人有一种感觉，还算是比较真实，就是不像一些玄幻小说写的那么玄幻，就是说他一看就知道太假了，知道吧？啊，他写的还是比较真实的，我觉得。就是说那种场景、那种环、那种就是那种情节，你在现实中你肯定遇，就是说正常人就是能够理解到，能够可能你就很有可能会遇到。那这篇文章也写的比较可怜的那种，就是。 感觉他好像就是被那种全世界抛弃的那种，产生了同情心。这种文章的话，应该说也算是种言情小说的话，比较能够引起这个20岁左右的那种男小孩的那种兴趣，所以他们可能也自己经历过，所以感同身受，所以又对这个女孩子的话，就可能就觉得比较同情她，所以就那个跟她就好像就因为这一篇文章拉近了他们之间的距离。 由于自己的学校就在这所大学的隔壁，所以小梁经常去这个学校玩。他很希望结识陈安然，于是加入了陈安然的微信，两人很快成为网上好友。在网上就是那种谈恋爱或者那种你在游戏上面谈恋爱，然后发展到现实的话也是比较多的例子。像我这种话，我就是一开始的话，我就想着就是。 交个朋友就是多一个朋友，一开始他也是通过像普通的交往一样的，他一开始的他是觉得自己好像找到了一个倾诉对象，是吧？把自己的不开心啊什么，都跟他讲。通过几天的网上聊天，小梁发现，陈安然不仅是该校的大学生，年龄与自己相仿，而且通过微信头像感觉她还是一名漂亮女孩。 于是心中对陈安然的好感倍增。我有点那个喜欢她吧，就是怎么说呢？虽然我没有跟她见过面，但是就是毕竟怎么说，有一句话就是时间久了就会产生一种
感情就是那种，虽然不是那种什么爱情什么之类，就是那种会那种互相了解、互相嘘寒问暖那种。因为他可能一边在读大学，一边呢可能还女朋友还没有找女朋友，他也希望找一个女孩子。那么平时可能读书忙，他接触的女孩子不多，正好通过这个微信平台呢，他认识了这个，他通过聊天呢又聊得相当投机。他们就感觉好像可能也是觉得对方比较聊得来，所以呢就有这种产生了那种想成为男女朋友的那种意思。不久两个人的交流迅速升温，已到无话不谈的程度。陈安然不仅每天把自己的生活细节与小梁分享，而且还委婉地提出能否借钱帮自己解决困难。他当时是那个打电话问我借钱的，然后就是说比较就是可怜的那种语气啊什么的都比较。一开始数目呢应该是比较小的，那个被害人呢很爽快地答应了他。大学又在我隔壁，就是非常近，那这样子的话借他钱就是说反正找找也是很快的，名字也知道，然后那时候就比较天真。于是小梁不假思索地给陈安然转去了2000块钱。转眼开学的日子就要到了，两人相约在余姚见面，就想见一见这个人怎么样，好不好，或者那些。初次见面，现实中的陈安然并非如小梁想象中的漂亮，但小梁还是极尽地主之谊，带陈安然在余姚游玩了半天，包括一些就是说去书店那种买书啊，说要学什么啊，就考那种什么等级考试啊那种，然后也一起去吃饭啊，去逛街。他跟我说的是他是在台州，就他是台州人，就他爸是台州人，他妈是四川人，然后他好像说就他爸是那种类似于开厂一样的，然后他妈的话以前是什么教师还是什么，然后退休了还是什么。他发在朋友圈的照片就是跟他就现实的就是不吻合。现实中的接触让两人关系似乎更加接近，而陈安然的借钱次数也随之增多。后边的事情就是慢慢的走向那种偏离化，就是偏离那种正轨的样子，然后说什么来着，很多离奇的事情就突然出现，很多都是不可思议的啊、哦。比如说他说他一个哥哥那个什么亲戚要打胎，需要那个很多那个医院里要付很多钱，所以让他那个想想办法，那么他就以这个理由去小梁那边借了。小梁当时也听了之后可能也没想太多，就直接把钱借给他了。他说他自己是那种皮肤就过敏，包括就是我见到他的时候我也看见他就是那种脸上就是坑坑洼洼痘子特别多那种，然后我就那种他就是以看病的理由然后把钱就是借给他。最让人觉得不应该的，他就是说自己的父母生病过世需要很大一笔钱。就这样，从7月到9月之间，小梁先后18次被陈安然以各种借口借走2.7万余元。你计算机嘛，就是说不是有很多项目可以承接的嘛，就是相当于我和我的那个一个学长，就是有时候做一下这个，然后还有的就是做一些兼职，包括暑假工、寒假工，然后还有一些有时候就是还有一部分是压岁钱。2016年10月。小梁再次浏览贴吧，愕然发现贴吧中出现很多有关陈安然的帖子。就是说这个贴吧里面之前也有很多人发过这种帖子，说我就是很多人被骗了，无风不起浪嘛，然后别人肯定会就是说发帖了，你肯定也会去想自己回想一些过去的就是跟他聊的这些事情，想了想真的是有些事情比较太离奇了。面对网友的质疑和小梁的询问，陈安然却并不以为然。我说有人就是在贴吧那个就是说你是骗子，他跟我说了一句亲者自清，然后就怎么样，然后他说其实上那个发帖的是他朋友，只是开开玩笑罢了。被害人问他要钱的时候他还不出来，他就造了个借口说父母死掉了，家里在办丧事，根本就没有精力，没有这个资金去还他钱，就用这个方式问他借钱。后来到被发觉以后呢，他就用这个理由一直向他拖着推脱，
时间就是拜拜久了之后，我自己就是也开始怀疑了，然后我就开始试探嘛，然后就是找一些什么事情，就是去那种想办法去了解这些事情，然后结果拜拜的就是我也知道了，就是我被骗了，然后我就选择了报警。接到小梁的报警，警方迅速组织警力调查，发现被骗的学生不止小梁一个。虽然说这个案子的金额不是很大啊，三万块钱嘛，但是说小也不小，主要是那个受侵害的群体了，跟一般的有所区别，他是在校的、在读的大学生，而且据我们了解呢，受骗的呢不止他一个，可能有三个，或许还有更多。那两个人，一个骗了1600，是吴某，另外还有一个是马某，是骗了2300。后来他跟我借钱也是因为，就是说他爸妈开始的时候，他爸还没有死，就是他说的他爸还没有死，就是说，但是他要照顾他妈妈，然后就是说没有时间，就是说他这个时候不好意思问他家里要钱，就是说，所以说他就问我能不能借点钱给他，然后让他到医院去看那个皮肤过敏那个病，然后就借给他了。他们三个男性呢，都因为是大学生，那个经常话跟网络的话联系比较多，因为之间的互相的了解聊天，那个就互相认识，然后也是觉得聊得比较来，就互相就信任了。其实他们在网络世界里也是一个比较虚拟的世界嘛，但是他们通过这个虚拟世界就感觉好像那个把这个当成了真实世界一样的，就直接谈借钱。随后警方证实，现实中并没有陈安然这个人，寻找一个在现实中没有任何信息留下的人，无异于大海捞针。由于这个时间上有个间隔呢，嫌疑人发现的时候，他这个帖子都已经删掉了，所以从这方面呢，我们没办法去调查，只能从他们交往的那个通讯手段上，我们下点功夫去那个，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能够把这个嫌疑人的身份尽量搞清楚。民警深入调查后发现，一个暂住在浙江台州、户籍在外省的女孩丁某，在使用陈安然的网络聊天工具号码。那么，这个高中刚刚毕业的女孩，会是女大学生陈安然吗？那么当时也不能够确定用这个 QQ 人是不是这个诈骗的嫌疑人，所以呢，我们把几个嫌疑的对象呢列出来。查到他们的户籍，把他们户籍照片调出来，然后呢，再通过他的那个使用的手机，能够显示出的那些联系人，再给他列出来，然后叫受害人过来辨认一下。他看的话看了一遍，但也不是很确定，就觉得有点很像，那个眼神很像，因为人的外表那面相怎么变啊，他的眼神什么的，基本上变化的程度不会很大。所以他看看他的这个眼神了，看起来他觉得应该是就是这个女孩子。2016年11月11日，民警在浙江台州市将丁某抓获归案。丁某对实施诈骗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而诈骗动机却让大家吃惊不已。一个念了这么多年书比他大很多的人，被他忽悠了这么长时间，对不对？所以说心理上还是感觉有点震撼。观众朋友，正在播出夜线，到场嘉宾媒体人白宇、情感专家张晓彤女士，欢迎两位。为什么上当受骗的都是男大学生呢？为什么呀，男大学生？我们先要说说男大学生有什么样的特点。嗯，我们说大学生了，18岁已经是成年人了，但是呢，他的生理成熟了，心理可能没有完全的成熟，特别是在经济上可能还完全没有独立。嗯，那么这个年龄段的男大学生，他的心里会想什么呢？他可能会有很多榜样，比如说我要像我父亲那样，我要成为一个成功的男人，我要成为一个有责任感的男人，我要去照顾弱者。第二，他也有他的需求，比如说情感上的需求，比如说生理上的需求。那么恰恰是他的这种想成为有作为的男人的这样的一种，我要成为强者，我要去照顾弱者，以及有需求的这样的一种心态，可能就会被一些，比如说啊，看起来可能很美妙的女孩子的文章，
所打动，甚至想去照顾这样的所谓的弱者的这样的一个心理。但是我们不禁要问，面对林林总总的情感或者是文章的时候，你真的没有看懂吗？还是说你明明看懂了，但是不想相信自己看懂了？嗯，还是说我想让这样的假象再维持一段时间，万一有一天它是真的呢？嗯，你是真的对女孩好，对弱者好呢，还是想满足一下自己的虚荣心和自己的情感需求呢？对，这里边吧，我觉得站在男人的角度上可能会觉得能够理解他们这种心情，但是呢，站在我的角度上呢，我会发现啊，我们现在的男孩子怎么了？18岁进入大学校园，已经开始初步接触社会了，但是社会的识别能力似乎还跟孩童时期是一样的，更像一个初中生那种很朦胧很青涩的那种感觉，一切都是安全的，一切都是真的，绝对没有反面。那么在这种虚拟的安全感之下，我们的男孩子对一个网上毫无接触背景一无所知的人全盘了解，一次面都没见就可以把钱打给人家，这里是你在帮助人家还是强化自己内心的那种存在感呢？嗯，好，那么这个骗人的女孩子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接着往下看。丁某今年刚满19岁，稚气未脱的他从小便随打工的父母来浙江温岭居住，一直到去年才刚刚高中毕业。小学1年级到2年级的时候，那语文超差，写作文每天可以说才几分，然后老师当时就说带走吧，不要了。之后就因为被老师骂了吧，然后回家我爸也他舍不得打我嘛，然后就我妈骂我，骂完了以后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个暑假期间字变好看了，语文变好了。学习成绩是一般乎，好与不太好啊，就是一般乎。我也不知道，莫名其妙的，你知道吗？就一个暑假，就偶尔心血来潮，无聊的时候去看看书啊什么的。一个高中刚毕业的女孩，为什么会取得众多大学生的信任而诈骗成功？关键在于那段关于爱情的贴吧文字。虽然丁某这个女子的话，那个可能学历并不是很高，但是她的话，可能语文水平稍微好一点，然后文采好一点，写的话可能写的比较那个虚幻一点，让这些大学生的话，可能看起来之后就觉得好像是一个比较有底蕴的一个女孩子，所以就可能跟她就拉近了距离一样。文章吧，这种东西也不是说完全是靠想象力去丰富出来的，肯定有一定的经历才会去写出这样的感觉来。然后我之前就是高中的时候就有点早恋嘛，然后就高二的时候谈了个男朋友嘛，他又是初恋，我也是很喜欢他那种，其实也不算了解他，他也应该不算了解我，其实这段感情也不知道在谈什么，就挺莫名其妙的那种，分手也是分得有点莫名其妙。失恋对于一个青春期女孩的打击可想而知，而丁某心中的苦闷却没有倾诉的对象。没工作，现实生活中朋友也有工作，你不可能天天找人家陪你玩啊，那你在家里的话也无聊啊，然后你爸妈呢，他也不可能每天都陪着你吧，就算他陪着你，你也不能跟他说什么话呀，就是也不能把自己什么心里啊什么很开放的说出来，知道吗？能像闺蜜一样，那肯定是不可能的。我们每天晚上都加班，他的妈妈每天晚上要加到10点，交流的时间还是有，就是晚上了。我妈妈也没有怎么安慰，就是说虽然谈恋爱了，这么小都跟你说了呀，现在男生不可靠啊，就是一顿说，你知道吗？说完以后才，说完了以后又问，为什么分手？哦，就这样，我就不想回答了。你跟他们说为什么分手，他们也不懂啊，他们是不懂，就感觉就不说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哥呢，他也就不管我嘛，我生活他从来不会过问什么的，除非我出了事情他才会过问嘛。与大多数外出打工家庭一样，从小丁某父母每天忙于生计，无暇照顾丁某，虽然把他送进价格不菲的私立学校学习，但孤独一直相伴于丁某的成长之中。爸爸妈妈工作很忙，比如我读书的时候，小学回到家，妈妈从早上出去到晚上很晚回来，有的时候我睡着了才回来，10点半。我讲初中住校了，星期六星期天我也跟自己出去玩或什么，他们也是很晚回来，高中也住校，那也是一样的来回循环。然后包括我出了社会以后谈了恋爱，我爸妈还是一样，他们放了假我也不能说什么，每天自己就是在家里然后睡觉啊，这样子嘛，其实就根本就沟不通，然后现实生活中一片迷茫，什么都不知道，脑子一片空白。
然后就特别无聊，那段期间就开始沉于网络，好像在网络的虚拟的里面，就感觉到把自己虚拟出了另外一个自己，就往里面钻嘛。于是网络成了失恋之后丁某唯一可以疗伤的地方。丁某把自己所有情绪都写成一篇文章放到了网上。谈了两年的男朋友分手了，对他刺激呢又比较大，所以呢他呢情绪呢需要宣泄一下，所以呢他就在网上发了个帖子。这个帖子呢正好是发在我们那个浙江某一个大学的那个网站上的，就慢慢的就有人就回复啊，还有人加啊，当时帖子已经过2000了，你知道吗？就都挺赞的，然后让他们也可以在感情里面找出自己的自我那种感觉吧。因为有说实话，就这个贴发出来以后，也有很多失恋的人来找我，甚至有些就想跟自己男朋友女朋友再和好啊，或者说自己被女朋友甩了啊，然后怎么怎么样，然后我就会去安抚他们，把自己心里就是发出来嘛，然后他们也就懂了。有一些还会开窍，就说也许分手也是件好事啊，或怎么样。有些呢就是会说，那我要不重新去珍惜嘛，就是总结就是要珍惜，知道吧，就这样子。这也没有什么，发出来当时就是一时老热，然后莫名其妙的，当时还放的歌嘛，歌会影响一个人情绪，然后就这样发出来了。在贴吧里与大学生互动，让丁某有了置身校园的感觉，同时也满足了他没有能够上大学的梦想。发完那个贴以后，把自己带入进去了，就把自己已经完全带入到大学生里面的生活，这样子就把自己那种幻想成了那种，就好像一直就是活在那种网络里面。有的时候我也挺佩服自己的，这真的除了这一点，真的我还有文采啊，这些其实我发现自己就幻想力超丰富。自己感觉到自从聊天吧这几个月里来，甚至跟他认识以后这几个月在网络上聊天，好像已经活在了网络里面，现实每天就过得没有目标，没有什么都没有。而在里面的话，每天可以跟别人聊聊天，聊聊自己心里话，不每天不开心的时候可以发给别人，然后别人会就是那种很细心的去听你说，甚至很细心的去安慰你啊，会跟你说他会跟你说什么目标啊，怎么样这样子嘛。因为当时根本就没有想过见面啊，没有想过说我现实跟你做好朋友啊或怎么样，只是存在于网上。如果网上哪一天我们聊天不开心了或怎么样，那你可以把我删了，会问我怎么样，就这样子的。当时就会说所有信息都是假的嘛，就是根本就没有想过现实的存在于。这种虚幻的感觉让丁某在与小梁的交往中越来越偏离正常交往的轨道。毕竟说实话，这认识了几个月里面他对我是真的很好，两个人聊天就完全就跟处朋友的感觉是一模一样的了。其实呢，当时在跟他聊天的也不止那被害人一个，有好几个，但是呢这个被害人小梁呢跟他比较聊得来嘛，就一来二去嘛，聊得多了呢。当时那个嫌疑人因为之前呢是有工作的，后来跟男朋友分手以后呢一直没去找工作，可能生活开销方面呢可能有点断掉了，那所以他比较紧张，他就是抱着试试看的那个心态呢向被害人提出来要借点钱。我当时只抱有一种心态啊，就是问他，就说你那个能不能借我2000块，如果我说我现在有用，如果不行的话那就算了嘛。我当时只抱这种，如果不可以的话那你拒绝我那就什么事都没有，是不是？然后呢他就说二话不说，你知道吗，当时我一给他发现完这个，他就问我支付宝账号，我当时愣了，我就在想我没有见过，然后当时我还问他，我说我们没有见过面你就这么信任我把钱借给我了，然后他说没关系啊，我为什么不信任你呢，然后他就然后就二话不说钱就打来了。当时我就问他，我钱打给我以后嘛，我当时傻了，然后我说你就不问我借钱干嘛吗，然后他就说我不需要问，你想说就告诉我，不想说我就不问，就这样子啊。当时我感觉哇这个男生挺好的，知道吗，没见过面就给你打钱，只给你打过电话，给你发过语音，就这样子。正是大学生小梁毫无戒备的信任，让丁某仿佛有了谈恋爱的感觉，于是决定从网络背后走出来与小梁见面。我也跟他聊生活，其实对他也没有除了什么名字啊这些，还有借钱的借口啊这些都是隐瞒以外，其他的生活里面还真是没有怎么隐瞒吧。然后反正就是我自己每天在干嘛都会告诉他，然后我都会跟他语音啊，包括我跟我朋友在一起啊，我都会让我朋友认识他这些嘛。我们见过3次面，说实话手也没有牵过，他就亲过我的脸，然后我还不让他亲，亲就亲过一次
抱也还没抱过。嗯，后面我就在想，要不哪一天早跟他说实话，可是自己挺害怕的，又怕去说这种实话，又想跟他去往下有再有进一步的发展。那你后面跟他聊上了以后，相当于已经有钱的介入了，你不可能再跟人家说我名字什么都假的吧？那人家当时会怎么想？然后就在想，要不既然错就错。之后将错就错的想法让丁某更加大胆，编织各种五花八门的理由，疯狂地向小梁借钱，然后挥霍在更加奇葩的事情之上。后来我们了解到，他这笔钱他骗去以后，他大部分基本上是用于自己的整容这一块。看到了别的女生身材又好又漂亮，甚至看到快手上啊、美拍啊这些软件啊，感觉这些女生啊肯定都整的呀，超好看啊，自己就是那种有那种冲动吧。再加上我不是那种在网上嘛发了那个帖以后嘛，发完帖以后那个时候用的是假照片嘛，然后感觉到，那如果假如我真的要跟别人见面或怎么样，那我现在这个样子的话，那别人肯定会那个时候很难看啊，然后我就会这样，当时就有这种冲动去整了。在各种美容广告的蛊惑下，丁某的美容整形行动不断升级，就感觉到想变漂亮，就是想改变自己嘛，换一种生活，就感觉以前那样的自己太自卑了，感觉自己过得好像跟傻子一样，知道吗？男朋友生气了什么的，我还是去委曲求全，然后感觉到这样的生活我不想要，我感觉我想要那种，就是自己变漂亮了，男生喜欢你的时候，你完完全全可以拒绝的那种，就过自己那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挺怪的这种感觉。他也不止整容过一次，之前也是在一些小诊所里那个打一些针，然后这样打一次打了很多次，但效果不是很明显，所以他也就是想多借一点钱来一次性弄弄好，所以后来就去台州的一家整形医院里做了一次大的手术。当你看到镜子的自己的时候，你想美的时候，那种感觉就会完全不一样，连害怕都不怕。就比如像我啊，我打针的时候哈，就没有用任何的麻药，就用自己针看了眼，就看那个针嘛，在自己脸上打了20个针孔，就注射进去的，我都不怕。当时跟自己说，自己选择的要美，那就得忍。就这样，丁某将从大学生网友骗来的钱全部用来美容整形，最终换来的并非是一个不一样的美丽人生，相反却是锒铛入狱的恶果。其实有的时候自己也不想再这样了，你知道吗？其实也挺讨厌这样的生活的，就不想再这样了。我从看守所出来的时候，甚至还想有点像再回去的感觉，我不知道为什么。然后我跟别人一说到看守所我发生的事情，人家说你好像好开心的样子啊，为什么一说到外面就不开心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没进去之前每天其实过得也挺烦躁的，就每天生活过得很迷茫，你知道吗？很讨厌这样的生活，到现在也是一片空白，真的一片空白，就没有任何的目标，没有任何的打算，没有那个、没有理想，然后什么都没有，就是这样。说道解析集思广益，观众朋友继续播出夜线。替这个女孩遗憾，一是才19岁，而且还多少有点小才情。你看她没上过大学，她写的那些情感文章打动了那么多大学生，很可惜没用在正地方，背了这么个案底了已经。那大概的线条是打工人家的孩子，我估计是家境一般，长相一般，学业一般，考大学没考上，然后交了一个男朋友，好了2年，被男朋友给分手了。这样就越发让女孩产生了自卑感，可能没考上大学本身就自卑，对，不是很漂亮，用那个男孩的话来说，脸上可能什么长青春痘啊什么之类的，就更让自己自卑，于是就弄出了这么一事儿，就是去骗男生的钱来整容。所以这块大家听着是不是觉得挺可笑的哈？这件事有点不太搭，说骗钱你吃了喝了，这事儿也还可以，就整容这到底是为什么？在这儿我们就不得不去分析一下，一个人当他出生长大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听到了他是打工子女，那跟父母的相聚的时间会相对较少，那父母能给予他的东西也不会太多，那么这个时候他有严重的什么呢？不被关注的感觉，
当一个年轻的人成长的这个过程都始终不太被关注，学业又不优秀，老师也不会关注你，对吧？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就会失去一个叫做自信心的东西。一旦自信心没有了，同时好不容易我毕业了，谈恋爱了，还被分手了，那么他就要总结为什么呢？好，他通过写自己的失恋，然后到网上去发布，贴了一个别人美女的照片，他忽然发现这个事儿反转了，哎，有人关注我了，有人在乎，还有人甚至愿意给我钱。那这个时候他一定就有一个归因，就是因为我长得不够好看，我要是好看，我要真的是那个美女，我一定会不一样。所以说他缺失的自信在这个虚拟的空间里得到了一个满足。那么怎么办？我要把自己变漂亮，不惜在自己的脸上各种的动刀子，不惜跟自己较劲。在这个过程中，他知道不知道他有问题？刚才我们听他再去说话的时候，会发现他说话特别急，特别的快，特别的迫切，那就说明他不断的要把自己推给别人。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唯一能够用的办法就是我变漂亮，所以他骗了钱就去整容。其实我刚才在看片子的时候，我一直在想，这个女孩她心里想的是什么？无外乎三个问题：我是谁呀？我在哪儿啊？我有什么呀？所以后来她做的这些事情，我们就会发现，她一直是在回答自己的这三个问题，她在给自己寻找一个答案。最开始什么都不知道，当她把她的情感晒出来的时候，她发现，哦，我在网友的心中是这样的一个形象，我是存在的，不是存在的。那在后边，他可能又会发现，哎，我可以通过整容啊，我可以通过这个美颜，甚至我可以通过高消费，大家都会觉得，哦，你看这个女孩，她是有消费能力的，她是漂亮的，等等等等。甚至她去看守所的时候，她觉得，你看我和你们不一样，我能进看守所。实际上，她在寻找的是一种存在感。我觉得有一点能让我明白一点，就是他反复的整容，他不断的弄钱，就是整一次不行还要再整。而且当他描述那种就是整容不害怕呀，针打脸上不害怕呀，什么样的人在就是受到这种就是折磨和疼痛的时候不害怕？这个呀，讨厌自己，不接纳自己，就是我不惜手段，我也要变成一个被别人关注、被别人在乎的人，那样我就可以有自信心了。所以他讨厌原来的自己，唯一的办法就是通过不断的整形，让自己改头换面，变成他理想当中的那一个被人尊敬、被人家关注的人。所以在这所有的外部因素以及他内部因素的夹击之下，才会造成这样一个结果：整容没有问题，有问题是我们的心灵需要整整形。其实整个他的这个生活经历当中啊，我觉得是有两个环境因素特别重要。一个是他自己的这个内心的环境，他一直在做的是一件什么事儿呢？修补。当有人接纳他的时候，他发现我还有一个谎言在这儿呢，所以我要不断的来修补它。当这一个计划没有得逞的时候，或者说是目标没有实现的时候，我得马上有一个能够修补它的，以保持我现在的存在感。另外一个，我突然之间觉得就好像是大家一起导演了一场戏，她成为了女主角。小的时候家长把她推在了一个受冷落的角落里，就像您刚才讲的，可能在上学的时候因为学习成绩不好啊，老师也把她推到了一个受冷落的角落里。那么她能够结识的人是什么呢？和她一样的一个人群。这个人群在处理事情的时候可能都会选择类似的一些方式，因为他们都没有得到让他们如何去正确处理事情的这样的方式、方法和手段。于是乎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他不断的成长，他身边出现事儿的时候商量的人也可能是这样性格的人，所以导致了今天的这样的一个悲剧。他现在才十几岁，就是希望他能朝好的路上走。是的，希望他千万别再朝就是继续自我厌恶、继续修改、继续骗钱、继续整容、越做越大的这条路上走。也顺便跟其他所有的热爱整容的女孩男孩们说一下，整容本身没有什么太大的不好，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可怕哈。当然整容成瘾是另一回事啊，拉个双眼皮什么的没关系，但是藏在整容背后的心态有关系。如果你不喜欢自己，然后对这个世界的欲望非常非常的多，觉得我通过整容就可以让我自己很可爱，别人都喜欢我，得到好工作，人际交往也好，没有可能。就是你的不好一定是方方面面别的造成的，而不是双眼皮和高鼻梁本身造成的。
所以整容救不了你。对，而且整容完了之后你在这方面依然不好，你还会受到更深的挫败，我一定是长得很难看，我需要再去整一次，最后您就变得整容成瘾了。所以说来说去，对自卑来说，因为不仅那个女孩一个人自卑，其实咱们大家都挺自卑的哈，就自卑这件事情来说，没有任何一个外部的填充物能够填满你自卑的心，不管一个男朋友、一个女朋友、一个好的工作岗位还是一个职称，只能靠你自己去填补、去超越，也需要他周围的人对他付出接纳和友善。